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Dino，那今天来讲讲骨灰的排名。那骨灰排名完全依照我主观去排的，实战对象是蒙哥，心中的排名可能跟你们差距很大，你们就参考一下吧。那这次我讲七个骨灰。那在影片开始前，希望大家订阅加赞，关注我看更多艾尔登。那第七名是奥雷格，这骨灰在一开始就可以取得，他攻击欲望高，伤害高，玩家被打他还会马上回来。以前其他术他真的很棒，只是没有那么硬啦。那守着骨灰的 BOSS 很难打，通常如果马上要叫别人帮你哦。他都会使用的招数大概就是平 A 而已，目前看只有这样。那再来是古龙骑士，他的定位就是坦克啦。那不要期待他的输出，他输出很感人，他就是肉盾。他会放落雷，但伤害很感人，还有一般的平 A。他作为一个坦克还蛮棒啊，他可以在前面扛很久。那他还会放拒绝祷告，不过这祷告大家都知道很烂，没有屁用。那再来是第五名大盾士兵，那大盾士兵相较古龙骑士，他们就更强，会使用盾牌冲击跟丢雪球，他们的强度会吃 BOSS，会不会有大范围技能？遇到像蒙格这种，很容易被融化掉。但如果遇到葛福瑞那一种，大盾士兵会变超级强。南瓜头啊，这个骨灰在一开始也可以拿到。他血量超多，攻击自带出血，移动速度感人。那他会一般的平 A 跟头锤，但头锤是他的专属热射技能。他不要用头锤，那他真的很强，真的。那攻击欲望算更高吧，很适合新手，非常适合。我知道敌西方第三名一定会有人骂我，不过我觉得他的伤害虽然高，但他韧性跟血量很差，他闪避能力优秀，但如果真的被打到，血量就喷开了，攻击欲望超高，但血量我无法接受，太低了。他技能就是黑刀的平 A 跟黑刀的战技，但战技不可能一直放啊，不然就太作弊了。第二名是十分的，我把它排在第二名，是因为它血量很厚，攻击欲望也很高，本身的体质够硬，攻击又自带出血，还可以让玩家更快上异常状态，对吧？它就是比黑刀伤害就是会输黑刀而已，其他都赢黑刀，我觉得。那作为一个坦克也很棒。啊，第一名应该不用我多说，就是内迪，我最爱的内迪，不推荐大家一开始就拿，因为他越强你们他才会越强，所以玩家很烂他也会很烂。那给他好的装备跟武器，他一样可以把王虐爆啊。他的血量是本体四倍多，蓝无限，虽然他现在不会喝血瓶，但如果你有看我的初衷，你的泪滴也可以跟我一样。所以泪滴一直都很强，之前版本是太强，会喝血瓶太夸张。那视频就差不多到这里了，那之后就会出其他玩法系列。OK， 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，那么大家拜拜。